下起雨了，我们就在茶发上彼此触摸，我摸你为什么说分手是我哪有错？你说我很好，只是他回来了。原来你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从没爱过我。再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一点都不难过。我虽然没那么懂事，但记不了你就一次。如果你说想要回答有他